Always count to 5. 解决掉麻烦后，他们结伴而行。期间，米诺教会加尔射击。That was better. That's really good, right? 大叔帮助他摆脱捣蛋鬼的追踪，他把加尔的衬衣放在蜗牛背上，这样善良的蜗牛就可以把加尔的气息散发到整座山，捣蛋鬼便无处追踪。大叔还教会他辨识可以解毒虫和鼻涕虫的蕨类植物，在他们的帮助下，胆小的加尔简直脱胎换骨。大叔要赶去雪山，同更多的幸存者会合，临别前把身上唯一的手雷送给加尔防身。虚空遁地兽嘶吼着。因为找不到猎物而愤怒，加尔抱着狗狗躲在树后，他使劲堵上狗狗的嘴巴，不让它发出任何声音。这个怪物看起来胶原蛋白很丰富，但由于找不到猎物，它只能